今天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甲骨文云新机的特殊调教。为什么甲骨文云要特殊调教一下呢？是因为甲骨文云很皮，它跟其他的 Linux 系统 VPS 可能在设置上会有一些不同。今天会让我们的甲骨文云 VPS 达到更完美的运行状态。有些小伙伴呢改端口以后，我们重新启动一下，我们这个端口就运行不了了，就失联了包括一些面板打不开，都会存在这方面的问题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甲骨文云的后台，我们选择这个3道杠，然后选择实例。好，我这边呢现在有2台机器，那我们这边再创建一个新的实例给它起个名字。因为我现在是一个升级的账号，所以我开的机器呢是付费机，那种免费机我们现在没货，直接这边选择系统。乌邦图甲骨文云和乌邦图合作还是比较紧密的，下滑这边可以选择 22.04 9月份的版本。这边调整一下我们现在用的是付费的这个E4的这个版本，免费机都是E2的，在这个里头，但免费机没有货。选回来，我们在这边呢去把这个调成1G，一盒1G便宜一点，虽然是按小时计费的，但是我还是要便宜点。这边呢是有一个价格，不超过200G，这边显示只是一个参考。那我们再往下滑，这些我们都不需要看，我们把密钥文件下载一下，点击创建就可以了。因为是收费机，所以没人抢。好，这边呢会给我一个公网 IP， 这块会给我一个用户名，然后下面的子网就是你刚注册的甲骨文云第一次，那你肯定要设置一下我们这个安全列表。那你把你现有的全部删掉，然后删除现有的，当然我这边只有一个，你如果有多个你就全删了，创建新的，选择所有，需要配置一下 IPv4 的4个0然后加一个斜杠0，确定，调整一下出站，这是进站出站全部放行，至少是在甲骨文云后台层面上的放行，这边也全部删掉。创建一个出站，也是所有，同样也是这个格式，然后我们点击确定，你的 VPS 就通了。不是每一次开实例你都要设置这个子网，而是你账号刚注册才会需要设置一次，之后你开的所有实例呢都走的这个默认的子网，那你就不需要再设置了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来拿SSH 来访问一下这个 IP 连接到服务器上，把 IP 换上，默认端口22，这边我们就用乌邦图这个用户名，而不是我们常用的那种 root， 待会儿我们会调整。我们把这个密钥文件，刚才我们下载的这个地方加进来。好，我们尝试连接，这样呢就已经连接到我们的 VPS 上了。大家可以看到这块是个绿色的美元符号的一个标志 SUDO 空格横杠 I 回车，我们就会变成 root 我们就以一个井号的形式来输入命令，这是给我们提供了最高的一个权限。好，接下来呢我们开始来调教它。怎么调教呢？我们刚才已经输入了这个 sudo， 我们先用这个 iptables-l 去看一下它的 iptable 规则。甲骨文云的防火墙并不是使用的这个 UFW， 它其实还是跟我们之前一样，在讲防火墙那一期的时候讲过这个工具，它其实也用的这个工具，但是它做了很多规则。那我们今天呢就是让它返璞归真，变成我们想要的样子。所以这也是甲骨文云为什么老拿捏不住老掌握不透的一个原因。我们先看一下 iptable-l， 我们可以看到它有这么多 IP 规则是我们无法掌控的。进站、转发、出站，在大规则、默认规则的情况下是全部开放，但是在下面会有很多甲骨文自带的一些链、一些组关联很多甲骨文自己的一些内容，看到了吗 ？Auric Cloud 就是它自己的定义的一些规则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剥离掉。我们先卸载掉，卸载掉以后呢，我们 iptables 的规则也就没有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还有这么多，对吧？卸载好以后呢，我们 reboot REBOOT 重启一下服务器。有的时候它会残留，并不会清空直接好，我们继续sudo，我们再试一下-l。我们已经把甲骨文云的防火墙规则已经全部清除了，回到了我们 iptable 默认初始的一个状态，非常想看到的一个状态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切换端口怎么样，你都不会有任何问题。但是这样的不会很安全。为了让我们完全掌控甲骨文云的安全设置，那我们接着继续往下，这个 apt 更新一下系统索引，然后我们重新安装一下这个工具，因为刚才我们卸载了，我们需要重新安装一下。好，弹出一个选项，我们默认回车，再回车。好，它这样的就已经帮我们装完了。装完以后 Ctrl+L 清一下屏，编辑一下它开机自启的 iptables 规则。我们使用 nano， 然后到 etc 下面 iptables 修改配置文件。好，我们这样的复制进来。
现在是空的，对吧？好，我们把这个 iptables 的规则粘贴进来，这个是一个表头，这个是一个结尾，这是标准的，中间是它的规则。进站所有的封禁，转发所有的封禁，出站所有的放行，是比较正常的做法。要下载东西，我们跟对面建立连接了啊，对面同意了，那我们允许它流入到我们的 VPS。这个出站也是同理啊，就是大家连接 SSH 的时候，就要通过这个端口，并且是 TCP 放行。这个是我们进站的所有回源 IP 放行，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主机里的各应用啊之间的一个通信需要进站放行的。如果我们不加这个的话，它在内部流转的时候，进站流量也是被阻止的。因为甲骨文云它的 DNS 解析是用的它的回源 IP， 从头到尾复制一下，好，粘贴到我们这个里面 Ctrl+X+Y 回车，我们就已经配置好了。配置好以后呢，我们让它生效 reload 一下。好，现在基本上是要把 iptable 端口层面上的就是吃透。再看一下-L， 我们的规则就已经加上了，这个是认证的，然后这个呢是我们 SSH， 就是我们刚才配置的22，互相之间的通信的入站啊。那我们可以发现现在这块已经变成了阻止所有进站流量。那我们如何让它开机自启呢？让它开机自启。好，现在呢我们就可以重启服务器，那我们是能正常连接 SSH 的啊。再查一下我们的 iptables， 我们当前想要的规则就已经生效了。这个就是科技LAN的一键脚本。首先我们去到13这个开启 root 密码登录模式，什么意思？就是我们以后可以用 root 来直接登录，试一下。这个是 root 密码，好，这样密码我设置成功了，并且已经开启了 root 模式。让它重启一下服务器，我们可以改成 root， 我们也可以不用密钥文件了。刚才你设置的那个密码，直接用 root 身份直接登录了，不需要再用 sudo i 了，这样是非常方便的一种做法啊。修改 SSH 连接端口啊，我们可以选择6。改这个好处呢，就是防那些扫描你 SSH 破解你密码的那些工具。我们改成4个2。改成4个2以后，你千万先别关窗口啊，将要失联的状态。如果你重新连接的话啊，你就会失联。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我们刚才防火墙是有规则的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依然用这个 iptables-L， 我们可以看到这块现在是 SSH， 代表着22这个端口。回到上面来，我们依然去编辑我们刚才编辑的这个文件，编辑它啊，有一个22，我们把这个22改成4个2，因为我们刚才改的就是 SSH 的这个4个2的端口。那我们 Ctrl+X Y 回车保存，同样往下滑，我们 reload 一下，把它加载一下啊。我们把这个改成4个2，好，我们再尝试连接，哎，我们发现已经可以连接了。这时候让我们输入 root 密码，非默认 SSH 端口了，22这个端口给它重新加载一下，我们发现已经连不上了，就是我们默认的这个端口已经连不上了，然后我们只能用4个2的这个端口了。这样的我们的 SSH 是有效的保护。那我们再重启一下，此时大家经常说，哎，你现在运行的时候当然可以了。那我们如果重启以后，那它就还原了。那你前面做的那些到底有没有效果？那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效果。其实甲骨文云调教主要调教就是在防火墙这边，关掉显然是比较粗暴的。那我们精工细作是对我们技术的一个考验，已经没有问题了，已经可以正常连接了。OK， 我们当前的端口是4个2，并且保证它不失联。7呢，我们看一下 DNS 回源的53 IP， 就是我们内部流转 DNS 解析地址。摁 Y 啊，优化一下，那也没有问题。但是你重启以后，它就会还原。我们现在已经改成了谷歌的和 Cloudflare 的。修改内存大小啊，我们选择12。甲骨文云的硬盘呢，默认45个 G， 然后我们选择2048回车。这个地方呢，我们要多等一会儿啊。那虚拟内存就已经设置完成。OK， 我们已经有2048的内存了。因为虚拟内存的话，像我们 AMD 的话，1和1 G 的免费机器，还是有必要的。当然，你如果有 ARM 架构的话，我建议你也稍微开一点，因为有一些应用有虚拟内存还是比较方便一些的，是稳定性啊、速度上都会有一定提升的，有一定意义的。好，这时候我们选择 N 啊，系统时区调整，我们选择15，看一下。我们现在是一个时间跟我们现在对不上的，我们选择中国上海啊，1调了，对我们方便去看日志啊、看时间啊这种。最后一步，我们来装一下 BBR3， 选择 Y， 因为 AMD 的它是支持的，然后就让它开始装我们最新 BBR3， 包括延迟啊，包括性能啊，都会有一定的帮助。大家可以去测试开了 BBR 和不开 BBR 有什么差别。经过了市场的验证，该有的问题也已经修复了。回撤一下，这些系统啊，真的是
回车，然后它开始重新启动了。往往在这个地方啊，小伙伴重新启动以后就连不上甲骨文云了，是一个很痛苦的事情。所以归根结底还是它的防火墙问题。之前啊，我们当前的 Linux 内核的版本是 6.5.9， 很新的一个版本，每一台机器基本上都在装。甲骨文云走了这一套脚本呢，基本上你的甲骨文云这个速度啊各方面就已经非常 nice 了，包括你的网络效率啊都会有一些改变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全部的内容，主要跟大家分享了甲骨文云 VPS 它要特殊调教，还跟一些厂商不太一样，单独跟大家分享一期，欢迎大家收看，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